牙齿大街的新鲜事，谢谢。好，你知道吗？在你的嘴巴里生活着这样两个小家伙，他们的生活很舒适，每天都会有好吃的东西自动送上门来。他们的储藏室里有巧克力，水龙头里留着他们最爱喝的可可可乐，但是他们还在努力地干活，因为他们梦想着改建整条牙齿大街，把每颗牙齿都变成一座房子，有露台，有游泳池，还有老板的办公室。但是有一天，牙齿大街突然被扫荡一空，到底出了什么事呢？两个小家伙的梦想还能实现吗？这本特别的图画书会带你一起经历牙齿大街上意想不到的新鲜事。好，照片上的这两位兄弟俩，一个叫哈克，一个叫迪克。请大家注意，这是一张放大后的照片。他们兄弟俩的个头其实都很小，即使放大成百上千倍，也就是右图上显示的那么丁点儿大。哈克住在迪克的隔壁，牙齿上的洞就是他们的家。房子都是兄弟俩自己动手修建的。怎么修建的呢？就是把你牙齿住个洞。哈克把他的家布置得很舒适，但是他很少在家待着，他整天在旁边的牙齿里忙活，忙得连整理床铺的时间都没有。哈克家的柜子里堆满了干草块，他还有一个百宝箱，里面是各种各样的糖果，这些糖果原来都粘在牙齿上，是哈克辛辛苦苦地把它们搬了回来。哈克是个工作狂，百宝箱里的糖果堆成了小山，他还不休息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座糖果山吧。黄色的是柠檬糖，棕色的是咖啡糖、巧克力糖，橘色的大块是香橙糖，紫色的小块是香芋糖，至于那些白色的，很明显是饼干上的白糖嘛。这时迪克正在摇摇椅上休息，他刚刚完成了一项大工程。看，一个全新的入口出现了，那就是迪克家新储藏室的入口，入口的门帘也缝好了，就放在桌子上，在这儿。迪克惬意地喝着可可可乐，这是热可可与可乐兑成的一种饮料。为了保证自己随时能喝上这种饮料，迪克还设计了一种管道装置，把屋顶上积蓄的饮料引到屋里来。他想喝可可可乐了，只要拧开管道上的龙头，马上就能接到一杯可可可乐。他在摇摇椅上摇晃的时候非常小心，生怕心爱的饮料洒出来。这是一张示意图，大家可以在上面清楚地看到饮料是如何流入房中的。那这就是牙齿的那个中间那个牙槽，里面有可乐，它修了一条管子，修进来，有个水龙头，一拧就可以直接喝了。迪克住在牙齿大街一号，哈克住在牙齿大街二号，然后这里牙齿大街一号一颗牙齿挖个洞，牙齿大街二号在这里，它从这里翻进去，这里还有一个窗户，然
哈克正在忙着敲一颗牙，这颗。这是一颗刚长出来的新牙，所以没有周围的牙膏。他挥汗如雨地工作着，忽然感到有一阵风扑面而来。哈克知道，马上会有新的食物进入牙齿大街了。他迅速撤回家中，和迪克一起急切地等待着好吃的东西落下来。很快，兄弟俩看到诱人的巧克力被舌头卷起，扔到了唾液里，这就是嘴巴里边那个舌头。所以现在看是这个样子的。一块巧克力正好落在迪克家门口，兄弟俩配合默契，嘿呦嘿呦的喊着号子，把这块巧克力连推带拉的运回了迪克屋里。等他们把战利品放好，两人都累出了一身汗。他们把巧克力放进储藏室后，这个新储藏室就只剩下一半的空间了。为了补充体力，同时也为了庆祝一下，哈克和迪克每人掰了一块巧克力，美美的吃了起来。有一天，一块食物被舌头直接塞进了哈克家。看到送上门的食物，哈克别提多高兴了。他觉得这食物很像橘色棒棒糖，心想它的味道一定不错，于是满心欢喜地吃了起来。谁知他越吃感觉越不对，原来这是一块奶酪，哈克可吃不了这种东西。哈克大病了一场，好几天都下不了床。迪克在家照顾哈克，没去工作，他们的扩建计划因此暂停了一段时间。哎呦，好漂亮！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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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嘣，都是牙齿。哈克病好以后，兄弟俩重新开始计划。他们想对所有牙齿都进行扩建，出租盈利，就是让别人住收钱。哈克已经给新的牙齿大街起了一个响亮的名字，就叫龋齿大街。他们计划把最后面的一颗槽牙挖空，改建成游泳池。兄弟俩觉得房客们肯定会喜欢这样的配套设施，龋齿大街的房租一定要定得高一点，他们要做成功的商人。上面的牙齿建成办公楼，也就是物业大楼，哈克来做物业公司的董事长，迪克马就做副董事长。物业公司办公室，董事长哈克红，副董事长迪克红。如果这个伟大的计划能够尽快实现多好呀，可是他们清楚，要实现这个创业梦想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。哟，这是一个什么？大家刷。有一天发生了一件可怕的事，一把巨大的刷子在牙齿大街上横冲直撞，刷子上还坐着很多牙齿警察。牙齿警察身上散发出一股刺鼻的味道，这让哈克和迪克感到很不舒服。牙齿警察很快从刷子上跳下来，分散到牙齿大街的各个角落里，他们认真地检查了每一道缝隙。
打扫了每一个卫生死角，最后连门牌都摘走了。糕点、巧克力、肉、水果、蔬菜、冰激凌和麦片的碎屑真多。牙齿警察一旦发现，就会快速清洗、冲刷，直到这些碎屑完全被消除。哈克和迪克的房间也被搜查了一遍，他们储藏的食物被发现了，还好兄弟俩反应快，躲起来逃过了这一劫。牙齿警察把哈克的百宝箱清空后就离开了，辛辛苦苦积攒的粮食就这样被牙齿警察毁了，所有的努力都白费了。幸运的是，迪克的新储藏室没有被发现。多亏门口挂了帘子，里面的巧克力才幸免于难。兄弟俩决定把这个储藏室挖得更深一些，这样就可以在里面放更多食物了。他们现在只能用巧克力来充饥，各方面的营养都跟不上，所以身体变得很虚弱，只能干一会儿。歇一会儿。几天后，牙神经上面的保护层被挖开了，兄弟俩的储藏室已经足够大了。他们把那块巧克力重新放了进去，这下牙神经可受不了了，他开始拼命向大脑发送求救信号。大脑接到信号，知道有人在牙齿里修建违章建筑，但是他无法直接阻止这件事，只得让腮帮子肿起来，通过这种方式告诉人们有人在口腔里干坏事。这个时候就要去看医生了。嘴巴张开了，一束亮光照进了牙齿大街。哈克和迪克都被照得睁不开眼，一个钩子伸了进来。这是什么？医生那个钩子，来检查你的牙齿。调走了哈克家的沙发，接着这个钩子又调走了哈克的床、百宝箱、柜子、地毯，最后连兄弟俩帅气的合影也被调走了。又一个钩子伸进来，在哈克家填了很多类似粘土的东西。下面这张图上的牙就是哈克过去的安乐窝，这颗牙接受了牙医的治疗，看起来就像是一颗新牙一样，正在闪闪发光。就是哈克把这个掏空了，然后医生呢往里边又填充了很多东西。第三个钩子里装有麻醉剂，这里他在迪克家滴了2滴。原来这颗牙已经被彻底蛀空了，不能修补，只能拔掉了。强光又照了进来，一把钳子夹住了这颗牙。钳子先是向两边摇了摇，然后突然用力一拔，好，拔掉了。现在补好的牙和犬齿之间空荡荡的，迪克连同坏牙一起消失了。哈克顿时暴跳如雷，他气急败坏地用锤子敲着牙，边敲边喊：“谁也不能阻止我们扩建牙齿大街！我们要把每一颗牙都蛀空，一切都属于我们。”就在他发疯般的敲打牙齿时，又伸进来一个钩子。哦，狂躁的哈克也被调走了。牙齿大街又恢复了往日的平静。牙齿刚刚嚼完一根富含维生素的胡萝卜，需要好好休息一下。什么？你真的认为牙齿应该成为住房？不不不，你认为呢？
牙齿可以成为别人的房子吗？食物必须被牙齿嚼碎，胃才能很好的消化它们，所以吃饭的时候不能着急，要慢慢吃。如果牙齿被蛀坏了，嚼不了食物，胃很快就会吃不消。牙齿大街的警察现在经常到牙齿大街来巡逻，他们感觉这里就像自己的家里一样舒服。如果遇到像哈克和迪克这样破坏牙齿的小东西，你会怎么样呢？想知道哈克和迪克的下落吗？跟我来。牙医冲洗钩子的时候，迪克和哈克先后被冲到了污水中，他们顺着排水管飘到了一条河里，然后沿着这条河飘呀飘呀，飘到了哪儿？飘到了地中海。从此以后，他们就在海滩上晒晒太阳，聊聊天，再也没有找过牙齿的麻烦。好，结束了。